更改 ins 通知音效的教程来喽，分别教大家在 iPhone 和 Android 如何更改音效。在 iPhone 上，首先我们打开设置，点击声音与触感，再点击默认提醒，之后我们便可以在此处选择想要的音效。在 Android 上，同样我们打开设置，点击通知与控制中心，再点击通知管理，往下滑找到 Instagram 并点击开启允许通知。这里我们拿 Instagram Direct 做示范，往下拉点击 Instagram Direct， 接着点击声音，选择你喜欢的声音，点击右边的应用，在这里就会显示你选择的声音啦。其他通知音效更改方法与 IG 讯息是一样的操作步骤哦。记得关注我，下期分享更多干货知识。